我第一次赢的时候是二十岁在法国是吧，世界杯当时决赛跟老瓦啊，赢完之后还是非常非常的这种兴奋，也非常开心，这也是我人生当中非常经典的赛事之一。とても嬉しかった気持ちと、本当にびっくりというか、大きな大会で優勝することができてびっくりだし嬉しいという気持ち、本当にその2つが本当に大きかったです。世界杯也是一个有里程纪念意义的这样一个比赛，对，也是自己梦想开始的第一步吧。I remember it like yesterday when I won the World Cup, the biggest achievement I had in my career, beside the Olympic medals.当时我记得其实印象非常深刻，因为是自己的首个单打的冠军嘛，拿到世界杯的冠军对于我自己来说是职业生涯的开启的新篇章吧。获得这个世界杯单打冠军以后，自己慢慢的对未来包括对自己的职业生涯有更多的憧憬，后面的路自己也会变得更加坚定的。你没拿到之前，你就是觉得他好像比别的比赛这种级别就是要高一个级别，所以能够拿到一个这样的冠军，心理上我觉得就还是有一层突破吧。And there it is, it's all over, and just look at Marlon. 世界杯呢，它可以创造一些真正有意义，而且含金量越来越高的啊这样一个赛事。